今天要来非常枯燥的刷图。哎、大家好，因为最近我沉迷 online 非常严重，所以我今天干脆刷图来开台。而且上次等一下那个我们今天的标题是要喝完100 AP 的药水，我们要花完100 AP 才可以下播，应该吧？应该是这样吧？等一下我按错了，所以呢。给大家看一下，这是我现在的药水。我们今天应该就是把绿色跟那叫什么，绿色跟蓝色的药水喝完。那个每个是3点，所以这样是30 AP， 然后这样每个10点，所以这样是70 AP， 总共100。好，我不知道各位朋友有没有玩过 Unlight。总之呢，这是一个非常浓的游戏。然后这个游戏你的角色卡如果要升级的话，你会需要很多的怪物卡素材。所以我们今天就要来做这件事情。好，大家晚安，大家好。那如果还没吃晚餐，可以去买一下。我在剩下这有做 Unlight， 这有做 Unlight， 这一节算是有淡薄仔久啊。这等下这本色先淡掉。这算偌济进程啊？应该有10档啊。上无有10档啊。所以算是小可古早的 game。这嘛算是我细汉时的一个。基地就对，我哋今日主要就开讲啦，game 就猛耍安尼，耍一个气氛呢，我想看卖最近有啥物代志，想要跟大家分享，或者就是因为这礼拜无周表嘛，这礼拜是安怎无周表，就是因为较无用，较无用，所以无开遐济解，就敢若开，今日算突发，就是家己偷耍者，耍的时阵顺便大家看，顺便来开讲啦。另外一讲是迄个聊天顶的，当然，这边把它开，我想一下，安安，先大家小姐问好啦，好的安安欢迎，小厨一号安安欢迎，有咱阿峰安安欢迎，我想看卖。Zombie 安安，阿峰即马双卡打伤害性，迄个不要紧啊，拢安尼，就无爱专心看阿火啊，不要紧啊，或者我就无遐尔啊重要，无啦，讲笑的。今日大家讲做失望，因为这个 game 伊是无台文版吼，不过就是大家的看一下气氛这个 game 我唔知有偌济人有耍过，所以我决定来甲大家问一下，大家我用中文好啊，因为我唔知今麦迄个重型直播到底还会有多少不认识的人来，我不知道，所以我想说，再试一下看看，很久哦，有玩过。等一下，我要问大家，我要开一个投票，有玩过 Unlight 吗？大家有还是无？会使给我登票一下。来，有玩过就知道年纪咯。哇，所以 ZY5你是有玩过的吗？那我可以请问一下，你有没有比较喜欢的角色？可不可以分享一下？球粉较侪人无耍过，可能这个好像也没有很小众啦，但是确实也不是每个人都玩过。这是我国中迄阵的 game， 就前一阵啊新正迄阵，就是迄个啥？去年要结束的时阵，有开迄个新年新愿望的迄个投资马奇，迄个投资马奇迄阵的有甲来宾讲到，我最近咧兴耍这，伊煞甲我问讲，啥无开，我就想讲好啊，既然都安尼讲，无就开看卖，看敢有人来看，无人来看，我就去找伊算小，无啦，无去找人算小啦，毋过就是。我家己一个人耍嘛是耍就不如哪开讲，
得甲进前迄个，甲进前迄个我哪算迄个啥？我哪算迄个？哦，我今日有开迄个咯，今日开有淡薄闪闪，所以迄个头壳无啥清楚。就是顶摆旧年的时阵，我有咧算迄个白鸭店的迄个啦，叫做啥？白鸭店的迄个 simulator， 啊，迄阵嘛是哪开迄个白鸭包啊，无创啥，啊，其实嘛无咧创啥，啊，大家开讲安尼，嘿，对，就是安尼。哦，像4个人投票，嘿，啊，4个人投票有3个人无看过。对，无算过啦，无算过。毋过有算过嘛，反正无，我今日讲的是，毋过无算过，反正嘛有听过对无，嘛是有可能。嘿，那我真正偷啉一下咖啡无，我迄个头壳无啥清楚，实在我都讲话，嘿。好，来，我想看。我要腿上身，别人讲，讲的心急，嘿，讲的就心结了，不行。酷少啊，阿妈食饱未？食饱，我今日食便当哦，小等有便当的代志嘛，当甲大家讲，嘿，你讲啥？吹2粒粽，佮煮一碗杂菜汤，哦，袂歹哦。这天气较寒了，都想要啉汤的有无？虽然我无啉汤，而且我今摆啉的迄个咖啡是冰的，啊，毋过确实这个天气，我都想要啉汤的，嘿等下，安尼我暗时间我就困，会使啊，我较无咧惊迄个咖啡因对我来讲，无讲影响真大，所以是无啥问题，好无，开招都开不了，我食啥？哦，我食便当啦，啊，今日迄个便当，因为便当有经菜嘛。我迄个营养菜才经看要倒一项，啊，我有经一项或者菜脯卵，啊，毋过菜脯卵毋知影是安怎内底迄个食着做成卵壳，嘿，吃到很多蛋壳，不知道为什么，淡薄仔衰，嘿，啊，毋过嘛无法度，嘿，嘛无法度找人算数，嘿，这嘛是无法度的代志，啊，讲了啊，便当店的代志啦。你有一摆啉卖啥物的牛奶茶，就困袂起。安尼哦，安尼你是普通的茶拢袂当啉呢，就是你对迄较敏感是无？安尼你敢是做这物件拢，比如讲绿茶、番色，我毋知影绿茶甲红茶迄个咖啡因敢有差。啊，毋过你若啉牛奶茶，就困袂去，听起来是有较严重。敢若迄摆啊，安尼敢是迄个，毋知敢是迄个身体迄个状况有影响，就是咱逐工迄个有时状况好，有时状况歹，就会无共安尼。我嘛毋知，我也毋是医生，我干一个在地想要妖怪，头安尼讲，嘿。放个咧画图，哎哟，袂歹啊！我一直讲要画图，我一直拢无画。你真正是较迄个安怎讲？哎呀，我就是讲要画图也无画啦，讲要做音乐也无咧做，我就是较无迄个。我讲你安尼，有一直咧画，真正袂歹。讲啦，规个 CPU 胖甲底啊，胖甲底啥意思？吹落的意思是，胖，嘿。哦，你讲的 CPU 是电脑的，毋是头壳的吼。头咧想，连讲开画图台，敢我袂晓画图，叫我开画图台，爱确定，嘿。真久以前捌开过，毋过就尾开的时阵，我发现讲，我拢咧甲大家开讲。我就其实拢无啥咧画，无啥物进度，所以我自迄摆以后总算会使开迄招，自迄摆了，我那像就无咧开画图台安尼，而且我也无介熬画，所以对我来讲
无讲做有迄个想要开画图台的动力，嘿啊，好啦，大家若是有，我今日喙哪像拍无遐开吼。大家若是有想要看我开啥物款的台，嘛是会使甲我讲看卖，无来，我想讲我头拄网络太卡，大家有食暗顿啊未？大家有食暗顿啊未？阿辉嘛来画啥啦？我无咧画迄，想到我要画迄，袂使画迄个尻川爱做有迄个技巧诶，画了好看。你若画了无好看，你家己就无爱画，安尼嘛无意义。我就是讲我家己，我就无啥会晓画尻川，所以我无咧迄个。等下我想看卖，换一位。我毋捌想过即个 game 要安怎用台湾话来迄个呢？因为伊人名，伊的人名甲伊迄个角色的名拢无啊，拢无翻译做台湾话啊，安尼无法度啦。安尼我干会当硬用迄个文音来读，安尼敢无小等规气个改做英语嘛是会当。即个 game 我真国中迄时，我国中迄时咧耍诶。我迄时阵小兴即个 game， 我搁迄个招迄个同学朋友做阵耍安尼，耍甲拢是迄种有补习的耍甲会去补习班讨论，对，去补习班无咧上，毋是无咧上课，就是迄个下课中休困的时啦，都拢会讨论讲。就是即个 game 的有诶无？这听起来甲普通的 game 哪像无啥无共吼。毋过迄阵就是我招人来耍了后，因为我无开钱嘛，我没有氪金，毋过迄阵我招朋友来耍，迄个朋友比我搁较兴即个 game， 落尾就变做伊开足侪钱，落尾变做我迄个朋友开足侪钱就甲我电甲叽叽叫安尼，因为开钱就当抽到一个较厉害的角色嘛，所以这嘛是无法度的代志。毋过我是足感谢伊的啦，就是伊互我有 game 通耍，就是这种 game 总是爱，因为你会使耍免钱啊，你会使讲你无想要买迄个做啥，或者抽奖券。你若无想要买迄个抽奖的迄个券，你是会使完全免费来耍的。安尼人就安尼趁钱，所以就是爱靠迄个有的人愿意出钱的。所以虽然有些因就会较有优势，毋过咱是爱有即个感谢的心吼。无要安怎，无就无 game 通耍啊。即个 Unlight 就是就是安那，就是落尾偌久袂记，但是伊就是反正伊进前就把迄个 server 关掉了，就是之前他就是关服了，停止营运。毋过停止营运了后，过一段时间，伊就有甲伊的迄个 game 就变做是开源的，变开源的。就互迄个想要家己创 server 的人会使家己创。迄阵我无耍，即摆伊是上迄个 Steam， 总算是上甲 Steam 去，上甲 Steam 我就对我来讲较方便，我就 Steam 就试落，毋免付钱就会当耍，所以就无设置就搁走落来耍啊。酷少讲有一摆包鸡肉饭，袂晓讲话，鸡肉饭。转去厝，食到内底有一条张罗丝，这嘛是张我倒一讲，张也是做日袂记，我就是有食一个汤我食糜啦，我想起来应该是做日，不是张早顿，我张早顿有食糜，迄糜内底嘛是有迄个，就共款就是迄个。卤啊，张卤的迄个丝，
啊，毋过我频段人反映，所以我后摆若搁去买才讲，嘿，啊，去面册买种也反映，头家叫我后转去，伊会补一下新的饭包，互我，袂歹，嘿，对，袂歹啦，啊，这个有时啊真正是无细致的去食着遮的。嘿，啊，食着遮的，咱即个，就爱看伊迄个啊，较好的一面，有影乐观思考，那代表他有在洗，代表伊有咧洗迄个话啊，对不？这代表那个什么？如果你在汉堡里面吃到头发，不错，它有使用天然原料，敢是安尼讲诶？唔知，嘿，继续。这真正有够忝，嘿，来了，想看觅，无，要啉迄个啦，啉药水，笨蛇，来甲大家解说一下，怎有分迄个笨蛇无笨蛇，就是因为无我甲大家介绍一下好啊，看起足侪人无算过，所以我甲大家介绍。看这白啊菜，满，看起来足欢喜的。就是咱若是伊这角色吼，有简单讲分两种，毋是讲分两种，就是伊有无共的迄个等级，一种是，就是这是银色的轻的，这是普通的，另外一种是金色的。金色的轻的，就是迄个或者 rare 比较稀有。伊就爱食迄个无共的材料，这种阿卡，这阿卡，等下我要这张。你若是要升一级，你就是爱食这迄个碎片，伊就有无共色水，无共种的。这碎片倒位来？当然，碎片倒位来，就是咱拍迄任务有无？拍迄任务，伊就有啥会互你摕到迄怪物的牌，用迄个怪物的牌落去做的，就是你甲这饲落，你叫是伊是要 level up， 变做更较强的怪物有无？无，变做材料，就安尼，就是安尼。阿曼，刘克恰上，阿曼，你有没有玩过 UL 啊？不可能没有吧？我怎么感觉很多画图的人可能都玩过？我感觉玩 UL 的人跟会画画的人重叠度好高。我唔知影敢有影，我白讲诶。我也袂晓画图，结果我袂晓画图，夭寿。就安尼，或者就是在怪物有无？咱掠去抬了变做碎片。这就是你的迄个角色要升级的材料就对。所以咱今日就是咧拍这。就是安尼，这嘛是为啥讲迄个这个游戏很浓，嘛是因为安尼。当然，这内底是啥？这个不知道啥物，不知道刚查一下，必须查一下攻略，请等我一下。小蛋好，想到我一看就知，我感迄个任务敢是我爱的，因为。伊若是有怪物，伊的迄个箱就红的箱啊，拍了就会送你一张怪物，就会使变做迄个小等咱要爱的迄个材料，就是安尼。看一下迄个，看一下攻略好，这张嘛无效，太屌。你去车上食暗顿啊袂？袂记你甲你关心歹势。你食暗顿无？分享一下你食啥？我头拄仔咧讲迄个，我食便当内底菜脯呢有两壳的代志，代表伊是用真正的卵去做的，袂歹。我敢是安尼讲的，画图就是爱做侪时间练习吼，我感觉做侪项代志拢是安尼啊，基本上大部分的代志拢是，就是画图也好，也是唱歌也好，也是做音乐也好，也是
还是啥物海参其实嘛是，就是加减啦，加减拢是需要练习的，毋过画图尔有影，我讲画图尔是，无我讲做一代志拢是画图，就是会差足济啊！而且有的人爱画图的人，伊真会使开，毋是开，会使开几若万点钟落去画图，想的嘛是足厉害的，而且有一寡无咧画图的人，就叫是讲，你画一幅图是毋是真紧啊？可能就是你画一下10分钟，撇一撇啊就好啊，无，通常咧画图有时就是。可能先安怎先拍过啊，拍过了，你搁爱迄个，搁爱怎，搁爱向升级吧，有，安尼哦，哇，今日感觉药水啉袂了啊，可能开一下4点钟，100 AP 开袂了，敢有可能？毋知，头拄讲到对，讲到画图开足侪时间，因为迄毋是。就是安怎拍过了啊？你可能爱想一下伊迄个明暗啊，你可能爱擦色啊，你可能会改来改过去啊，所以嘛毋是遐轻松呢，对无？毋过因为进前我嘛捌拄，虽然我讲我袂晓画图，毋过进前嘛有人甲我问讲，敢会当甲伊画一下图，伊就叫是足轻巧，伊就叫是凊彩画就好。足济，毋是应该是讲，有时咱若是毋捌做过倒一项代志，可能就叫是讲做迄项代志足轻巧诶。这人的迄个啦，人的迄个天性诶。细汉画图，世界互动诶。啥啦？互动是啥物意思？是讲你想要学画图，人无爱互你学哦。敢是安尼？敢是这种意思？还是讲你想要画无共个主题人就甲你讲，这主题毋好画，这袂使画安尼，毋知影是倒一种吼。哎哟，中票的人有较济哦，可能有5个人，有2个人捌算过呢。想看觅，我细汉有比即马有较有咧画图啦，即马真正无咧画，毋过细汉时阵就是会有迄个啊。咱就摕迄个课卷有无？课卷迄个就是因为课卷就是有时是上课的时阵，大家就是同齐咧课就你若是较早写了，你若袂当摕早交卷的时阵，有诶迄个国校老师就会讲迄个课卷的迄个后壁，互你会使画图安尼。迄阵就足爱摕迄来画图，对，迄阵我画上济，我画图画上济，就是迄阵，就是国校啊时阵咧画课卷，恁母甲伊带去美术教室，嘛画甲无欢喜。我知，有时迄个美术教室，伊会。就是伊会去考虑讲，你的家长可能想要看到囡仔画啥物图，所以伊会去，有时会去规定讲，你一定要画这个主题安尼。确实，有时有即种情形，就有影会画较袂遐欢喜。这嘛是算是小可捌拄过要讲的迄个情形啦。等下1、2、3、4、5、2、4，对，所以有时对啊，无毋对啊，就是有时囡仔人可能就比如讲较爱画机器人，毋过伊就会讲袂使，你爱画一寡较无共诶，还是安那，你去上迄是硬斗诶哦，美术课画啥物捧哏、雷蒙有够无聊迄种诶，迄是做迄个诶呢，变做是。学素描对无？就是真正爱去画一寡轨迹啊，而是画一寡迄个啥物货？等下有轨迹，搁有一寡是想来想去拢是轨迹，搁有啥？迄阵搁有画啥？
啊，果子啊，一寡迄个迄号做地果啦，有诶是地果，啊有诶是迄个灰啊，是啥物玻璃干啊，啊玻璃干啊，玻璃干嘛画足济，迄种诶有无？迄种就是去画色，啊真正叫你爱，甲伊画甲足成诶，迄种诶，无毋对。若是去迄种诶，伊就真正是。就是较袂互你安尼自由发挥吼，真正是会较限制较济，有影，真紧可能就感觉无聊。画图就是爱爽，爱啥物，我看无白话字，我看无白，家在看无白话字，无代志。哎呀，我感觉我这个人吼，就是我若想要做一项代志，我就无我应该甲留咧。我若是想要做一项代志，我就会想要甲伊做甲足，就我标准就较悬，就是我做出来，我感觉讲无讲迄个小厉害，我就会无满意安尼。所以比如讲画图嘛是，就是。我画图画甲我家己无满意，我就真紧诶想要放弃。其实连做音乐嘛是小可有即种情形，哎哟，安尼讲起来真见笑呢，夭寿。就是，其实我定安尼，就是虽然讲想要做音乐，毋过做咧，就感觉讲，我若唱嘛无遐敖，而且就是发现讲，比我较敖诶人。比我较敖诶人实在足济，而且有足济是，因咧做诶代志，就已经是我想要做诶代志。比如讲，我当然想要用台湾话写歌嘛，毋过就发现讲，即马已经有足济人咧用台湾话写歌，佫写得袂歹，只是就会去怀疑讲，我去做即项代志，敢，就即项代志，敢真正需要我来做？大家讲，若像我做了嘛，无别人遐好，加忝诶，家己嘛无满意，就会去怀疑家己就对，这加减拢有啦，所以我感觉我平常时我就是开足侪时间，你去想讲有啥物代志，到底有啥物代志是，敢若我会当做大部就是无看到其他的人有咧做诶，我就一直做破拼咧去想要做即种代志，太雄讲甲遮深嘛，你看话题哪会雄讲安尼？请大家提供一个较浅的话题好无？较浅较无遐迄个，要安怎讲？较无遐认真较无遐沉重的话题有无？我想看卖，早准备一个转盘，或是开个凸带也可以。不要紧，来啊，先看卖，安尼，安尼咁好，安尼好，想看卖，最近佫有啥物代志？佫有啥物代志通甲大家分享？想要想啥想无？对等下，敢讲遮新正尔，毋过真紧嘛已经6号安尼。大家敢有新年新愿望，敢有咧做啊？毋知影大家新年新愿望做甲安怎？我有，我其实有咧做。毋知影大家敢还会记得我的新年新愿望是啥物？不要紧，我家己会记。想看卖。我知，我知影你无调工要学遮唱，我家己迄个人，我家己无细字就开始讲诶，就讲伤济，这我家己诶问题，歹势。
嗯，哇，咖啡，无，我有买2罐，无代志。我头仔想讲，迄个咖啡买1罐，咱像无够。毋过我才想起来，我有买2罐，因为2罐有迄个啦，有拍折。农业部60块爱心便当无卖啊？安尼哦，我毋知影即个便当是啥物呢？我看者，农业部，农业部爱心便当。哦，伫 Seven 呢哦，伫 Seven 咧，伫迄个 Seven 咧卖是。哦，原来是安尼，医生无啊？医生哦，我知，敢是迄个有人做拍拼咧减少咱所有各种的医生，敢是即阵代志？夭寿骨，你看夭寿骨是咧迄个呢？最近佫有做者代志啦，我想起来啦，最近有讲迄个啦，动物伴有无？有的人的动物伴较特别的，拢爱甲禁止啦。有即阵代志，毋知大家敢有看到？我伫迄个号做啥？迄个号做 Twitter， 伫 Twitter 有看到遮个消息，就是讲有的是嗲真夭寿骨吼，就是有的是饲啥物蛇。迄种诶，对，拢爱甲伊禁止，人就已经饲啊，迄就已经是人诶厝内人啊，你即马讲买迄个，这，敢会讲怪怪，这有影怪怪呢？叫人要安怎迄个？叫人要安怎度日子啊？你安尼等于是甲人诶迄个厝内人就掠走，人饲酷鱼，敢是酷鱼的迄个无共腔口哈？酷鱼呢？饲酷鱼的咧反应这种困扰无？我睇讲今仔是较衰，有啥需要的牌仔拢无来，需要的拢无来，袂要紧。对啊，安尼是叫人要安怎？这，哎呦！安尼我想看卖哦。好，安尼好。家在阮兜的是主流的动物伴，足客呢。头拄仔迄个动画很卡，大家有没有看到？伊迄个有啥足客？家在阮兜是主流的动物伴，算是运气好，算是既得利益者，嘛无讲得利益，毋过就是无讲做互影响着，毋过嘛是，对啊，就是会甲较含糊啦，佫有啦，佫有一个嘛是我感觉淡薄仔好笑的，就是讲迄个新北市的菜市啊有无？菜市啊，通常咱去洗菜市啊，毋是爱买迄个，毋是买，咱买菜的时阵，毋是爱摕迄个塑胶袋啊，缀物件。讲迄个新北市的迄个菜市啊，要禁止所有的塑胶袋啊，好，加油，毋知影要讲啥，就是迄啲对做侪人讲，应该是做困扰的哦，虽然甲我可能较无关系。毋过会希望啥物款的动物伴拢会使得到基本的尊重，对啊，就是这要安怎讲？嘛无一定是动物伴，我感觉做这代志拢是安尼，就是咱对待迄个较无主流的，就是有时咱较无看到的物件，总是迄个眼光可能就会较无共。咱爱训练啦，就是希望大家人爱训练家己较 open minded，
较 open minded，就是较会当接受去练习去接受家己原底无熟悉的物件，这是一个我感觉人生足重要的功课。虽然我家己嘛还咧练习，这困难，就是对啊。咱活伫这个地球，咱爱惯死讲，咱爱去惯死讲，有足侪人类甲咱无共款，咱爱有法度，或者啥，或者会使斗阵生活伫这个所在，毋是对啊，就是可能嘛，足侪人嘛袂去想，足侪人嘛袂去思考遐济啦，毋过。这嘛有影重要。哇，讲起来，咱像做空诶，这无重点诶。我感觉今日药水咱就啉袂了，系啊，毋知影讲我著冻遐久。是我家己原底无想清楚，无想着爱讲遮济话。原底标题，搁捌想过讲标题，敢若下做，或者边打地图边唱歌，直到多少订阅，这可能无法度，这会死。咦，八音很高，欢迎暗食饱未？暗顿食啥？恁若是，我小等下尔无声无讲话，恁会使家己伫开讲时开讲袂要紧哦，当做家己教，当做家己教，毋是教。想怎讲话拢会，我定会甲当做家己斗，讲做当做家己教是安怎？这是啥物原理啊？我煞毋知。无我原底要讲啥？我若小等无声，也是讲话较慢，恁会使家己开讲时开讲袂要紧，拢遮熟诶，当做家己斗就好，袂要紧哦。这有啥？有一句话讲，迄个成熟的聊天是会自己聊天的这个意思，把责任推给大家。这样淡薄忝啊，讲做这话，哇！反正我原底无想清楚，应该要招一个来宾，无想到我就来唱一下歌好啊。不过我无准备，对啊，自主聊天啊。有的学校迄老师无爱上课，有无？就讲啥啊？你们自主学习哈，家己想办法，家己读册就这个意思，绝对不是我咧，绝对不是在偷懒，是训练大家，好不好？不过我无准备呢，向若要唱歌嘛是无法度。大家周末敢有去倒位佚佗啊？放录影带较定呢，我无准备录影带呢。当做家己的卡，什么意思啊？什么好做当做家己的尻川啊？当做家己的尻川是啥物意思？无，你平常时搁会对家己的尻川做啥物代志是无？尻川就是尻川，你搁会对伊创啥？当做家己的尻川是安那？周末咧上班。对，毋是讲对，毋是逐个人周末拢咧休困，无毋对。辛苦啊！学校老师会放录影带啦。就是你叫我迄个，若讲话伤忝，家己放一个录影带。我想讲，我无准备呢。对啊，有时啊有啊，有时啊，甲单讲都是平淡嘛。放几节的嘛是有诶会想一个名目，就比如讲打考试了，大家轻松一下，有诶安尼讲，迄参考啦，听听就好，无一定是真要互大家轻松一下，有时是互家己轻松一下，对吧？有诶是安尼，这伫我迄个读册过程中嘛是捌拄过足侪届啊。毋过嘛是固定的老师的，同一个老师见拜拢安尼，见拜就是若有考试考了的考了的迄摆上课，还是几若摆上课，就是黑白放一个电影来看。
而且迄阵的版权概念嘛，无即马较无像即马较进步嘿。迄阵的录影带的黑白放互全班咧看安尼。嘿，啊有诶，佫毋是录影带，有时佫有时佫是迄个，就是有时学校有网络啊，着开咧，啊，着黑白找一个影片，着迄个版权是有问题嘛，是有。嘿，啊，这无多啦。你乌多摆互恁母啊唱去，我都去 Costco 啉汽水。哦，你会去 Costco 啉汽水哦？敢是买迄个 Costco 迄个热狗？毋是讲买热狗会附迄个，就是附汽水对无？迄种好啉的。哦，足久无食，你害我做想要食的。开始咧笑念啊 ！Costco 的热狗。有够好食，而且汽水就是你若是，迄个啥？迄汽水你若是还无离开，你若是还伫 Costco 内底，你迄个啉了会使继续去啉，有够爽。啊，落尾要走进前，你才甲伊填好满，啊，你著一大杯炸咧就走安尼，嘿，真足爽诶，超爽，超级爽。而且毋是讲去 Costco 内底买物件，毋是讲爱摕迄个迄张个啥会员的迄个，要有那个会员卡有无？啊，你若是单纯买伊的食食毋免的款，我若无记毋对。你是爱入去卖场的时阵才需要用到迄张，所以你若是单纯去食物件是无需要的，嘿。真正足赞的，而且无介贵呢。我会记得 Costco 的食食毋是讲足贵的，伊有啥物？伊有迄热狗嘛？迄热狗的，哦，骑脚踏车袂歹啊，顺续练身体啊。你安尼有小运动者，毋是运动，我今日想，你若小运动者，会使食较济，有无？哦，安尼袂歹，嘿。我会记得热狗的迄个套餐50块是。也是60，嘿，无讲足贵，就是有一只有一支长长的热狗，敢袂晓讲话，但是一支长长的热狗，嘿啊，搁迄个足大杯的汽水安尼，嘿，无讲介贵，连工来看卖好啊，嘿，啊，搁有啥物？伊搁有迄个汤，伊搁有迄个内底有海产的迄个起司汤。迄足好啉的，迄较寒的时阵，一杯小小哦，超赞的，真正诶，啥物？伫口湖的客户有OK， 在客户的客户有客户啊，啥物物件？咱敢是爱收集即种算是，这敢算话音笑亏，就是对啦，一句话音啊，个小可笑亏安尼。哇，这我迄个我 Twitter 有追迄个啥追踪一个或者草地张脑诶，迄个口罩，伊就足介意破即种诶，比如讲啥物。对，咱人迄个有人的姓是姓家，吼，啊伊就会破一个文，或者啥物，有一个人或者食冰角，朋友的朋，地角的角，哦，食冰角，伊就做爱破即种图的，毋知你知吼？因为我有时我看到，我感觉较笑亏，我会分享，所以你可能捌看过，嘿。伊若有迄个，伊若有 Twitter， 伊嘛有 Instagram， 伊两边拢会破，嘿，有啥人做笑亏，所以你若有介意，所以酷沙话你若有介意即种的笑亏，你会使去敲找一下，伊就找迄个草地张脑，拍汉字就找有，嘿，会使去找一下。搁有洋葱，嘿。对，无毋对，伊的热狗有配迄个洋葱，足好食，有够好食，足久无食。嘿，我顶摆食迄已经是旧年的代志啊。
即句就是爱趁即阵加用。嘿，啊，真正去偷饮饮料杯，后摆个去会使哦。哇，你有巧哦，你有巧哦。嘿，啊，毋过这应该卖啦。爱人迄个后底啥？原底要趁的都无趁着，安尼袂使。嘿，啊，我知个有迄个，伊个有足侪人会偷摕迄个签啊，还是刀啊，还是汤匙啊。我之前咧嘉宾遐做事的时阵，咱嘛有签啊，咱签啊嘛是铁的，迄签啊嘛是愈用愈少。用到迄个之前上喊过的时阵，就是阮规间店都剩一支签啊，真正的，都头壳剩一支。嘿，啊，迄阵有人点迄个点心哦，啊，咱就剩迄支，啊，就互伊的时阵，我个调工甲讲，其他都互人偷去啊，这上尾一支哦。啊，伊就嘛是笑，伊嘛无多做，我就是感觉做好笑，嘿。翁仔某 VS 翁仔某，对，伊上爱破事，迄张做好笑，我感觉迄张真正做好笑，嘿，有影好笑。翁仔某，哦，啊，另外一种是翁仔当做你的某嘛，吼，做翁仔某，嘿，有影，嘿。哦，长头拢讲，不，洋葱拢讲长头，好，我一直无确定安怎讲，因为阮兜拢无啥咧讲这个事，所以。我真正毋知影阮兜的时大人拢安怎讲，我嘛是看大家安怎讲，我才来捡，才来学。无啊，我的台湾话一直拢是安尼来的，我的台湾话一直拢毋是为出来学的。嘿，不要再跟我说母语在家学了，学不到好不好？这就是中华民国人的运命吼。我毋是家己甘愿要做中华民国人诶，这无法度吼。所以有这你嘛丢脑诶，什么意思？拜托垃圾水是几大规则？嘛对啦，伊迄应该是讲实在，迄成本无介悬，无毋对。嘿，我是惊讲有法律问题啦。吼，你莫互掠着，就莫出代志就好。嘿，无我对。啊，我较迄个啦，我较惊即种诶问题，所以我家己是袂安尼做。啥物用大美国咧惊人啉苦啦，嘛对，迄成本真正无介悬吼。迄其实你若去迄个食烫海迄种诶，你若是去食啥物食烫海啊，你迄个迄饮料上介毋值钱诶。迄上无价值的有影，毋过要是爱啉，无迄个物件食袂落吼，爱呛一下水，物件才吞会落。这嘛是无法度。隔壁店有人会偷摕签啊？有啊，就是因为我嘛毋知是安怎，反正就是有，反正哦。咱签仔都铁的，你看起来你都袂感觉讲迄是你会使摕倒转去啊？毋过就真正有人偷摕啊！阮迄个店头家嘛是已经偷惯死啊，就是伊已经感觉这是正常会发生的代志啊，所以伊嘛无想要看监视，伊嘛完全无想要看监视啊，伊就接受这个事实，啊，佮叫新的，就安尼。我实在是感觉做喊过诶，这真正做喊过诶。啊，迄个你叫来一摆叫来，毋知有几支，应该有30-40支，应该有。就30-40支诶签啊，就嘛当无2个月款，那像嘛当无2个月。啊，头甲。一支毋是讲一支就无，有一支，有留一支，都头壳剩一支安尼，好哦，大家厝内拢足欠签仔的啦，这无法度啦。
佮较好笑的是，阮迄咖啡店有卖迄个 pasta， 迄 pasta 你若是无包登去食，你若是店来食，你着会有迄个肥仔的迄个盘有无？啊，应该照你来讲，一看都毋是互你摕倒转去，啊，毋过进前讲真正有人客叫是迄会当摕倒转去，啊。伊叫是会当摕倒转去，伊毋是直接摕倒转去哦。伊个摕去找迄个店员，讲敢会当甲我斗细者，甲我斗细者，我摕倒转去，足好笑，足含的。嘿，这真是，伊若直接摕倒转去就准拄好。伊甲安尼讲，你敢会当甲我细者？真是足巧的呢。对，真正是。你头壳顶真正有一个问号会出来，你真正会满头问号，想讲这人是安怎？你有信众伫饭店上班，吹风机嘛有透气？这哪像较接听呢？这讲较无讲做意外，嘿，无讲做意外。啊，毋过伊毋是有诶饭店拢会写讲啥物？你若是真介意咱的遮个物件啊，这偌济钱，迄偌济钱啊，就比如讲啥物咱吹风机就是啥物2000块，2000块敢袂伤俗？咱吹风机就5000块安尼。你若真正都介意，你摕倒转去。有啲意思就是讲，你若甲偷摕转去，伊来清理、来整理房间的时阵，伊就会知影，伊就会去找你算账即种的有诶，哪像是安尼？嘿，我毋知影敢安尼敢会当解决问题。嘿，对，有时啊，有时啊，人客真是足巧诶，你嘛是摕伊无法，到尾仔就甲伊当做囡仔人安尼。但是想讲伊毋捌啦，莫甲伊计较啦，无要安怎？有时啊是安尼啊，爱换一个想法，互家己较好过啦。上无我拢是安尼。到尾仔就想讲好啦，人都头壳有问题，已经足可怜啊！我讲话哪会遮尔歹啊？毋过我真正定会安尼呢，但是有时是进前是有诶人客足白痴诶时阵安尼想，即摆有时有一寡网友伊诶老话，互我感觉足白痴诶时阵嘛是安尼想，就是想讲人已经头壳有问题，已经足可怜啊，就莫甲伊计较好啊！我实在是哎呀。对啊，无要安怎？上起一粒心，我头拄看到一粒心咧浮起来，毋过怎啊煞无去？因为个头家啥物啦？摕迄要创啥？头家的相片要摕头家的相片创啥？对吧？写信相片对吧？刚才阮遮无，毋是阮我已经离开足久啊。刚才阮进前迄间无，那算是自我安慰吗？算吧。造口业主要是让自己爽啊，不然你呛人还可以得到什么其他好处吗？我觉得应该没有。就是有时候嘴臭不能解决问题，但可以让自己的心情好一点。所以我嘴很臭也是没办法的事。哎呀，足久无讲遮济话啊，我做无动头的呢，真正都无动头。已经开始咧，那后开始咧忝啊，哎哟，无好。我这投票会当收起来，8票呢，遮济人投票，其实蛮多人投的是不是？很多路过的人会不会很多路过的观众看到我在讲台语就觉得就有一个压力，就不讲就不敢打字聊天，会不会？因为好像很常有听到这种，我觉得这是我现在自己开台一个困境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真的就想到什么讲什么啊！我想到用什么语言就用什么，你们不要太在意。可以这样叫人家不要太在意嘛？就是好，就是这嘛不好。
就是我希望我的台是可以，你会用台文的人可以来啊，你不会的你也还是可以来，你可以打中文，我看得懂，我会跟你聊天，但是实物上好像有困难呢，好像同时在聊天室里面混用不同的语言，好像没有那么容易，我也不知道怎么办，不知道怎么办，所以大家不要紧张，好不好？你要打英文也可以啊，你要打英文我也没关系啊，顶多就是我看不懂。喂，今日讲伤济，今日是黑白看，想到啥就讲啥，嘿，请大家原谅，无嘛无法度。好，我来想想看，可以使开上面看的凳票，还可以投什么？我知道，吃晚餐了没？食阿妹，好，我知，我迄个过几分钟，过几十分钟，换一下凳票的主题安尼，互大家有代志做，无会做无聊的，哎呀，我现在开始要唱歌啊。雄雄毋知影，因为我家己一个人拍 game 的时阵，有影哪拍哪唱歌，算是一个做惯势的动作。不过我即摆有开 BGM， 毋知哪敢有听到？无我小等我一下要来唱一个，我就甲 BGM 禁掉，啊，就直接清唱嘛，也会使，直接清唱也可以。加塞一点出去。心事若无讲出来，有啥人会知？要看歌词，不然不会。有食和无食的中安怎算？啥意思？当咧食，算啥咧？对啊，当咧食安尼是有食无食。有食，有开始咧食，有食一喙就算你有食，好无？敢是安尼？敢是讲当咧食，当开始咧食呢？等下，迄条歌叫啥？心事若无讲出来，心事啥人知啦？我等下唱起来，敢会互黄标？直接食着迄个版权。啥物当咧食？无。咱食物件的时阵，拢是喙先开始食，你的喙食了、饱了，才送到你的胃。送到你的胃，才来才是你的肠。到这个阶段才是肠咧食哦。所以要爱开一个，要爱开一时啊。应该敢是安尼讲。我的迄个生物学了袂歹。直接变成练歌回，顺便练个歌，好不？心事若无讲出来，有啥人会知？有时阵想要诉出满腹的悲哀。这条无解释，较无遐定咧唱。伊兹莫诺的核心就是肠啊，毋是伊兹莫，伊基莫，啥物是伊基莫诺？生物啊，伊基莫诺生物的核心是啥物意思？
有即种讲法哦，这我毋捌听过，我较无咧读册，我无咧读册，头一摆听着，嘿，是安怎安尼讲？这是啥意思？是讲咱肠仔足重要是无？哎哟，这四个人当中有一个人犹袂食暗顿哦，毋知会送，人甲你举手，谁人犹袂食？伤过无用，无机会食是无？啊，遮歹命！啊，敢有人是上班咧甲我偷加班呢？加班甲人偷看，煞无机会食暗顿安尼，敢是？真张笨色！啊，袂歹。想要爱有红色箱仔哇！我想看下有啥物歌哦。我最近有去，我最近一摆去 KTV 点着啥物？我毋知影啥，最近足爱唱迄条，或者大家免着惊，嘿，淡薄仔老，嘿，即条歌嘛算是算真久啊啦，嘿，啊毋过毋知影啥，最近足爱唱即条诶，啥物？哦，安尼哦，这趣味呢。论真讲是较单元的生物，拢是一条肠仔尔，才豆豆进化出别种的器官。原来是安尼，安尼讲起来哪像有道理呢？嘛对啦，咱要讲食物件得到能量活落去，是即个生物是咱即个生物足重要的，嘛会当讲是同重要。当然生炭嘛真重要，毋过可能会使食物件啊，甲消化，消化了啊，活落去，即个过程嘛有影是非常之重要，所以嘛对呢。反说嘛会当讲其他的器官是为着要服务肠仔才有诶，敢袂当安尼讲？嘛有可能吼，嘛有可能。安尼讲我了解啊，安尼听起来有理。无定着有喙，着浸伫水啊，靠迄肠仔吸收。对，有影，安尼我有了解。有喙是咱会使甲物件保护喙较方便吼，嘛是为着要服务肠仔才有诶，对无？咱生即个目睭嘛是要互人看会着，咱要食啥物安尼较方便。总共拢是为着要食，所以咱若是足爱食物件，世上诶代志啦，生物诶本能啦，毋免伤过迄个苦毒家己吼。哎呀，我搁找着一个毋免减肥诶理由啊！多谢，多谢，互我趁着。我知，我小等偷改一下标题，无一定爱开了100 AP 吼，反正忝嘛就收啊，嘛是有可能诶。张老讲诶，咱人拍拼就为着一千度，对啊，咱就有啥拍拼，就咱上基本诶，咱做人，咱做一个生物上基本诶需求，就是食好饱，食好饱啊，会使活安尼，这上重要。即项迄腹肚先顾好了后，才有其他别项，才有啥物人甲人之间的感情爱情想要实现的目标，迄拢是食好饱，迄拢是食会饱了后才有诶代志嘛，对啊。哎哟，歹势哦！我来把握时间，我要偷改一下标题。
好，哦，即句水呢，先顾腹肚，才顾佛祖，爱有理有理。头改我的标题，呵，改好啊。看敢要换角色，应该毋免。我就敢若想要黑白写迄长，啥物意思？黑白写啥物长？花甲规张纸，你写啥物长？我太听无。写迄长，啥物在写迄长？哎呀！无趁即个机会，今日无细字讲较深吼，讲一寡较济有诶无诶。我想讲趁即个机会，因为头拄也无细字嘛，有讲着一寡我家己经营诶时阵咧想诶代志。大家若是有啥物好闲诶，平常时也无机会问诶，单纯好闲诶，拢会使问。恁着在恁问袂当回答诶，我着当做无看诶，嘛是会使。无啦，其实平常时嘛拢是安尼啦，平常时恁想要问嘛，拢是会使问啦。莫伤客气，咱拢遮熟诶，拢已经遮熟啊，免伫遐细字。你着敢若想要写长即字哦？你感觉长即字足水是无？嘛是讲水嘛是有影啦，看久着个水。啥物阿火长咧大，我长哪有大啦？你也无看过，什物意思？想看觅，倒手柄一条。哎呀！好，咱会使换一下顿票诶主题，毋过我即仔想无，我想者，近摆拢问大家食啥物？我想看觅我知，咱问大家有食咸无？足无聊诶问题，太遮无聊。哇！我家己先讲，我无咧食咸，我家己无咧食咸诶。哎哟，头一个顿票诶人都有咧食咸。我无咧食咸是因为我嘛毋知逐个拢有呢。三票，所有人拢有食咸。我家己无咧食咸是嘛无讲啥物特殊诶原因啊，就是我毋敢食咸啊，惊咸啦，无咧食，着食袂惯势，着会疼呢。对，伤咸肠咧疼，肠仔咧疼。恁敢知影咸？逐个拢已经知影，逐个拢讲做侪解，就是咸毋是一种滋味，伊是一种疼觉。所以爱食咸诶人拢是大 M 安尼。逐个应该拢知影，毋免我讲啊。好，阿峰问啥？你话乌练我有啥物感想？对，阿峰平常时有时会等私信，会传一寡乌练诶图互我。伊家己讲诶哦，我无甲你出卖哦，你家己问诶，我就讲。感想哦。敢爱讲做认真诶？若讲做认真诶，我实在是感觉讲，因为我嘛算是捌有一个画图诶梦，毋过我无继续画落去，所以真正是会感觉讲袂歹，就是有看着你一直坚持咧画，虽然我毋知影你敢有做坚持，毋过就是我感觉你有一项你喜意做诶代志，你一直继续甲做落去，这看着会替你感觉足欢喜啦。我讲实在，我讲真正诶，我讲认真诶，就是安尼。就感觉袂歹啊。安尼晓袂啊咧？啥物意思？你讲食咸哦？敢是会当安尼讲诶？就是毋知呢。安怎讲？你是讲以一个欣赏诶角度，就是迄嘛是一种风格啊。我感迄种风格诶清茶，迄种诶流行嘛是水水诶物件，也是水诶人，咱就会爱看即种事项诶。安尼敢有回答着？
安尼应该有啦，嘿，对，就是安尼。毋过我毋知影晓妹仔甲辣妹意思敢有相共诶，我一直咧想即个问题，嘛毋是讲一直咧想啦，就是我有咧想即个问题，因为我感觉咱即马较定讲诶辣妹，较无一定甲啥物，甲迄做啥？就是咱即马讲辣妹，可能无一定甲性足有关系，嘿。啊，毋过我诶语感就会感觉晓若像枵是较有关系，所以我毋知影敢会当直接安尼翻，这我无确定，因为我台湾嘛无遐敖，嘿，啊，这着爱嘛爱小问大家才知影，嘿，所以我感觉意思若像无完全会当通，嘿，我无确定，嘿，我嘛毋知影辣妹即个词一开始诶意思到底是安怎，啊，毋过伊可能嘛是会变化诶，嘿，这是我个人诶感觉，嘿，单纯我个人诶感觉，嘿。即嘛咧画，你讲你当咧画乌脸图，敢是？安尼袂歹啊，安尼袂歹。会做一寡有建设性诶、建设的诶代志嘛袂歹。哦，乌鸟子啊，应该较有合我咧想诶意思，嘿，应该对，嘿，我感觉较无迄落，较符合我想要用诶词，无毋对，嘿。啥物肠咧画？你用肠仔咧画图，遮个你肠仔会晓画图？哎哟，教者，小教者，太遮厉害，肠仔会晓画图，无简单哦。这毋是啥物足古早诶笑话，讲啥物你迄个变数了后，切尻川拢用倒手还是正手？哈，遮太过我拢用卫生纸呢，毋是即个笑话。啥物啦？首先爱先画尻川，敢是？咱画人诶时阵，敢毋是爱先为规个迄个迄个啥？规个构图先下手啊，规个身体甲画出来，嘿，啊，再来才是细节。好啦，嘛袂歹啦。你若是做够画尻川，你着变做一个专门咧画尻川诶艺术家，嘛会使，嘛有伊诶起草，嘿，嘛 OK。啊，不啦，开始戆神啊！真正小可神诶，毋知是安怎，我也无感着啊。我也无感着，毋知是安怎较小可神，嘿。啥物伤麻烦，叫 AI 画就好。你讲规个身体诶构图，莫看啦，就是AI 画图要安怎用？就是你若是需要一个，我讲我家己，嘿，你若是需要一个 reference，啊，你佫无啥会晓画图，像我可能着袂晓画图咩？啊，我需要甲其他诶人沟通啊，比如讲我想要委托啊，还是我想要，比如讲我若有一工，我正要来做 game 诶时阵。还是讲我要做一条歌，要做 MV 诶时阵，我可能要甲人沟通啊，我佫袂晓画图啊，我就会当用 AI 来做一个迄个示意图即种诶，还是做一个 reference，互人知影讲我想要爱啥物款诶效果。若是即种诶，我感觉我感觉这算合理诶使用，嘿，对。啊，毋过有时若直接叫伊画。我感觉伊真正会欠一个，就感觉讲欠一个啥物，会有即种感觉，嘿。对，有时咱看人画图，咱会想无我啦。我看别人画图，我就会对伊即个人，伊私底下毋是讲私底下，就是伊是啥物款诶人啊？伊是安怎会安尼画啊？伊是安怎会发展伊即个风格？我对这会
小可有一寡想法会去想。吼啊，我若知影伊就是 AI 话，我著倾向就会感觉做无聊，就是所以伊就是一个迄个单纯话要互就是消遣就对，嘿啊，对我来讲，我若倾向就感觉无遐尔趣味啊，嘿。当然你讲好看嘛是好看，嘿。当然伊是会当做甲做好看，啊，毋过著欠一个啥物的感觉。我毋知影我咧讲敢有表达着我的迄个，嘿。而且有时咱想要画图是迄个想要爱伊迄个过程有无？这个真正是永远无可能取代啦，就是无法度取代你家己去试，家己去耍的迄个过程，嘿，无法度取代咱这创作的过程得到的快乐。应该是。我想着最近哪像嘛有看到一条新闻，是讲 Instagram 顶面开始咧放一个因官方的，就是 Instagram 家己创的 AI， 就是假做一个人，嘿，有讲最近就是有 implement 或者啥，因有互伊上线了后，真紧就去甲摕落来。就比如讲，伊可能有一个口罩的，或者啥物真爱猫仔的一个阿伯安尼，吼啊，伊内底就真正用做者 AI 产生的迄个猫仔的图，吼啊，伊个会去回你的，伊个会去你的文，还是你的图下骹留的，甲你互动安尼，吼啊，毋过伊是 AI， 嘿，毋过伊毋是真的，嘿，有即个功能出来，我感觉趣味。开灯票敢是敢有2项选择尔，无一定。我会使开甲足济毋过我会当想看觅，无我这先收起来我看会使转啥物。想看看有啥物会使问大家上介意的冰淇淋口味。冰淇淋口味好毋过这足济种呢。所以咱就是想象讲，你来到一间火锅店，你这间火锅店的冰淇淋就敢若即几种安尼，大家安怎选吼？就是有的就无安尼吼。那了 K 歌，K 歌赞，我知薄荷巧克力，还有啥？还有瑞士巧克力啊。还有啥？来一个酸呀，好无？来一个草莓。上济就4个呢，上济就4个，好。袂付出牌，夭寿。袂要紧。好，咱先问即题，小等才问大家上介讨厌的迄个加来数好无？来，大家K 歌1票。我嘛爱 K 歌诶 ，K 歌好食呢。K 歌是我上介意的冰淇淋口味，若有我一定会食。哎哟，2票，搁一个是瑞士朱古力，瑞士朱古力嘛1票。哎哟。4票，好，安尼拍拄平。哈？你竟然毋是选 K 歌，你选瑞士巧克力豆？你头拄仔咧讲 K 歌是咧讲欢喜的是无？还是你知影我爱食？你足关心我，你拢知？你拢甲我记条条，哎哟，足感动的，敢是？有4个人有咧看呢，感动。无人要爱迄个，无人要食酸仔甲草莓哦。无抹茶，我知影你爱抹茶，你有啥破文就会讲着，我知影我有发现。歹势无，伊这个选项敢若会当4个，所以我上头先想到的选项就敢若这4种，所以咱就想象讲，你若来到一间火锅店，伊的迄个口味就敢若这4种的时阵，你会安怎选？就安尼。哇，你是阿火肠仔的糖，哎哟，袂歹。
无怪你啥物拢知。哎呀，你连我长咧安怎拢知？哦，你选瑞士的迄个呢？还是选起哥的？你是选瑞士鸡骨力，还是起哥口味？啊，迄种果子冰你拢认为是假的？啊，你哪会当安尼讲？你哪会认为？迄毋免认为，迄着通常嘛拢。有时啊，你根本就食无伊的迄个啊，伊就无迄个果子的迄个，连一个影都无，连一个油啊都无。我毋是讲迄个果子的油啊，毋是讲文旦啊，我是讲迄个，毋是油啊，连迄个脆片都无，嘿。所以有时啊，就真明显是假的，吼，互大家食一下气氛尔。对啊，通常拢化学的啦。迄一定的啊，迄一定爱化学的，毋才有调味。嘿，好，后一题，咱来问上讨厌的迄个加来师。我想看卖哦，有啥物啊？咱通常有啥物？洗衫可能较侪人用洗衫机，无咱着披衫。有啥物？洗碗啦，洗碗啊，佮有啥物？摒扫，等下，摒扫，佮有啥物？好，先三个好啊，我怎样想无第四个？啊，你先洗碗好，互你顿，你会使顿啊。对啊，假水果、假果子，迄滋味毋才对。啊，鹿尾汤有影，迄算甲摒扫内底，我头拄仔无想着，因为迄甲扫涂骹迄感觉佫无共，对无毋对？先互恁顿一下票。啊，我偷休困者。你拢袂做哦？哦，是咧等哦。会使拢免做，真正是咧等。洗碗一票，摒扫一票。好，啊，我想看卖我做甲惯势啊，拢普通。披萨，因为披萨有时做一摆洗足济时阵，着爱披足久诶。爱披足久诶，着起毛歹，嘿，所以有小可讨厌。洗碗有时若是碗较济，结果讲诶拢是安尼，拢是伤济时阵就会袂爽，嘿。洗碗嘛是啊，洗碗就是碗足济时阵就会洗甲感觉讲洗袂了，有够烦诶，嘿。所以嘛小可无介意。好啊，若啥，佫有啥？摒扫普通，摒扫算普通啦。所以我上无讨厌应该是摒扫，啊，另外两项拢无足介意。嘿，啊，毋过我头拄仔无想着鹿尾汤这个选项，所以我其实上讨厌应该是鹿尾汤。哦，会炸水去披衫是安那？是安那？迄无。披衫的时阵，手着做无用，他有机会跟他生水去啊！你咬，你知影那一只手咧披衫，一只手咧生水去啊！哦，做无用诶。摒扫竟然有2票呢！好，所以即摆知影迄个披衫1票是军北诶，啊，迄个洗碗1票酷沙话诶。我应该行即边才对。啊，摒扫毋知算。哦，卖耍动作 game 就好，所以是算啥物？文字人险的哦，看剧情的哦，还是安那？我披衫的时阵，我会哪听音乐？逐个做厝内事的时阵，敢会？毋是厝内，逐个做家内事的时阵，敢会配一下音乐？我知影有人配水曲，啊，我是配音乐，因为我可能两只手拢想要无用，吼啊，我就会当耳仔听就好，啊，有时听音乐，
有时听迄个 podcast， 算是迄个嘛，算利用时间，嘿，对啊，毋知影大家安怎？毋知影大家拢安怎互迄个做家内事的时间较好过？哦，听会吧，加接机呢，毋是加接机，加接机。哦，拢用倒一种哦？等下头一个我无确定安怎念呢？量衫哦，还是哪？量衫？等下现一下书店。啊哈，无读册，互恁长着。量衫哦，嘛有呢衫呢啊，呢衫哦。书店竟然有收量呢？啊量嘛，旁即个意思啊，毋过应该较无安尼讲。呢衫，搁有等下，搁有披衫、拍衫。其实我都用经衫啦，讲真正，我拢惯势用经衫。嘿，阿修留代吧，欢迎安不安？今天我过得好吗？普通还可以啊，还不错。你是不是刚开台湾回来啊？我记得你好像有 po 文说要改开台时间，刚好看到你在开台。感谢你的捧场，多谢。啊，大家都用的啊，这较适合迄个吼，这个很适合投票呢。大家都哪一种？再来这种台文。刚才教书吼，下班一边吃东西一边来看，辛苦。哦，一边吃东西，会使分享一下食啥？我今日食便当，大家拢用倒一种？呢啥？几箍的便当？你讲我啊？100箍，嘿，无介俗，即个拢起价。啊，毋过迄间的肉算是有较大块，所以我还会当接受。我足罕得听着有人甲我共款用经衫。披衫、呢衫、经衫、披衫，搁有一个啥物？煞袂记啊，拍衫啦，拍衫较无听过有人用。倒票。你洗碗拢爱1点钟以上，翘机仔放伫架仔，开迄个 anime 出来看。翘机仔敢是 smartphone， 敢是安尼来？哇！我洗碗，因为我足无介意一直抹水，嘿，无介意一直抹水，所以我拢尽量洗较紧的。我洗碗通常袂超过半点钟，若超过半点钟，我就用起毛歹。哦，拍皮啊对无？我感觉较大块、较大领的，我较会用拍。那一般我哪像会感觉用拍，哪像怪怪，我讲袂出来咧，讲袂出来有一个奇怪的语感，嘿。你是用披，做侪人用披，哪像做侪人拢讲披衫，所以我头拄仔嘛真自然就讲出来就披衫，啊毋过我家己伫厝内我拢讲经衫。你介意食全袂俗胖加卵，袂赴食饭拢食即组？你是厝内平常时有串哦？平常时有串俗胖的直接家己处理，就真紧有通食是无？自细汉听着讲法。因为我细汉的时阵较无机会讲台语，啊毋过自我有印象，我头一摆听着应该就是讲经衫，所以我遮感觉较惯势安尼讲。你有时阵嘛会披衫，这应该正常啦。就是边端找新的时阵，就是用片看觅，敢有足臭？无讲足臭，佮会当继续穿。可能足侪人拢有即个经验有无？想无我应该是安尼。啥物？冰箱有细胞小胖？你准备遐济呢？小胖哦，
阮兜要安怎讲？阮兜是大人对迄个淀粉足惊的，嘿，敢若讲迄足危险的，叫大家莫食淀粉的，所以阮兜较袂出现遐济俗胖。嘿，毋过虽然讲是安尼讲，迄刚一个是大人，刚一位厝内人嘛是定会买足济胖转来。讲伤济啊，讲伤济啊，我小等要互好起来啊！啊，阿好，你安尼问哦，啥意思？你是讲人安尼食甲迄落，食甲伤少、伤俗安尼？问讲伊敢是咧吃土安尼呢？啊？敢有狗追这样可爱吗？偶尔听到是蛮可爱的，可是有时候就会觉得，怎么说？就是有时候他表达诉求的时候很强烈，但是实际上做起来又不是那一回事，就会觉得是咧安怎？诶，书店嘛有年衫啊，了解。我看者。哎，有，2002年台华线顶书店有，无毋对？哦，吐司不用花调理时间嘛？对啊，你袂甲烘甲迄个，有的人会甲烘甲赤较好食。啊，你是直接安尼食？足惊啊！伊会向前，我袂记。嘿，袂，就是已经死啊！靠腰，嘿，惊啥物会火烧厝？胖会火烧厝，胖啥会火烧厝？这是啥物理路？我煞掠无。超过80块的俗胖是贵。哎哟，俗胖都毋是因为俗胖是小区胖安尼来的，所以伊会使足贵的啊，足贵的嘛是俗胖啊，是咧。超过80块的俗胖都毋是俗胖啊，是贵胖啊嘛对啦，嘛对。嘿，散车人，你讲我，你讲啥？安尼敢有礼貌？哦，加汉姆阿米姐就当食，安尼袂歹足方便的。嘛足方便。我嘛感觉我厝内，我嘛希望我厝内会当有即种方便。虽然我通常是家己无想要煮，其实无欠实在，是家己冰单，嘿。啊，毋过安尼袂歹。无我若出去买，我就通常拢会买一寡，安怎讲？既然已经出去买啊，就会想要买一寡较好食的，啊，结果就愈大箍嘛，毋是介好，嘿。所以反正我应该爱加点厝内家己用，家己食安尼较对，嘿。哈姆就是大条热狗切片吼，毋知呢，敢有相共？应该无共啦。虽然到底都无啊，伊迄个做啥？热狗是用灌的对无？热狗是灌肠啊，热狗是爱有迄个肠仔的皮有无？应该是安尼啦，应该是爱有迄个肠仔的皮，啊，才甲迄个肉灌伫内底，安尼才互做热狗毋？啊，哈姆应该毋是，哈姆应该就是你规地的肉，啊，摕去甲安怎生热啊？毋知应该毋是生热，应该是生足久安尼。应该啦，我无做确定，无共啦，应该无共啦。嘿，而且有诶迄个，有诶迄个哈姆爱甲分诶，伊才有迄个滋味有无？有即个或者虽然甲分吧，若像又个无共啊，毋过爱甲伊烟熏，吼，伊迄滋味才会知。啊，热狗无安尼，嘿，哦，先准备后一节课好。加油！嘿，拜，嘿，希望你教学顺利，嘿，如风一般来了又走，嘿嘿，拜。上胖加哈姆赞，有影赞。哦，足久无食，虽然我有食迄个，最近有食着哈姆卵饼，袂歹，好食。阿修落来吧，拜拜。培根敢通讲荤吧，还是腊吧？敢是腊吧？
我有听过有人讲薰肉呢，我较接会听到是讲薰肉，所以我嘛对咧讲，我嘛对咧讲薰肉。薰肉听起来有通啊，伊就是食起来有迄个薰过的味。嘿，啥物烤啥物口味？煞看无？烤烧烤烧啊！我真袂晓日本话，妈呢？培根是啥物？太有人讲培根，讲培根人听无啦。当然你讲培根听有啦。咱大中华时代，大家拢会晓讲华话，华话敢有人讲华话？华语的华话咩？哦，伊拢食迄个 tuna，敢是 tuna？迄嘛袂歹。啊，我细汉时嘛足爱食，啊，毋过我即马毋知影是安怎，最近无讲足爱。嘿，实际上我嘛真久无食卵饼。我想看嘛，最近早顿拢食啥？哦，阮遮有一间葱油饼袂歹食，嘿，阮遮个葱油饼足俗诶，啊，加卵嘛也是足俗诶，所以我拢食迄，嘿，听足爽诶。哇，完全有讲若无讲，有讲啊，毋过无讲足济，嘿。你捌甲头家点迄个葱仔卵饼？嘿，葱仔卵饼安怎？啊，伊送毋着啊！你继续讲，你继续讲。哦，有时我爱食一项足肥诶，就是迄个马铃薯，有一项号做迄个马铃薯饼，啊，迄马铃薯饼加伫迄个做，就是家己熟胖内底，啊，佮加cheese，哦哦好食好食。哦，啊，毋过小肥诶，啊，毋过足好食诶。嘿，有时都想要食，有时都想要安尼，嘿，想要食看粉浆蛋饼哦，粉浆诶卵饼，对，足侪人拢讲迄种诶较好食，对无？嘿，我了解。今仔日哪像会当甲迄个呢？两种药水拢食了呢，嘛无想象诶遐困难嘛。安尼有可能会使达成原底的标题讲诶，我改倒转去，我甲标题改倒转去，直到花完，直到花完100 AP，有机会，做好笑。原底叫是做袂到，煞做会到，那会阁是这？好啦，还是甲拍牌。伊伫遐想串仔是啥？啊，不是葱啊，无一定就是有时啊，比如讲我若讲迄个马铃薯薯饼，我若讲薯饼，有时啊，伊无一定是少年诶，伊可能就是原底嘛是台语人，啊，毋过有时我若甲讲薯饼，伊嘛听无，因为可能自上伊知影即项物件开始，自上伊开始咧做迄个早顿店开始，人就是拢讲薯饼，所以伊就毋知影薯饼是啥物。我若甲讲钱诶马铃薯，还是钱诶马铃薯，伊搁爱想者，这无法度，这恶解决。我足希望会当有一个台文菜单互我点，啊，毋过咱时代还无进步到遐，爱小等者，大家着忍耐者。薰肉、腊肉、病羹，病羹我无听过诶。薰肉甲腊肉，应该拢有看过，拢有听过。啊，白羹我无听过，头一摆听着。哦，对啦，袂当甲讲煮啦，甲讲煮人听无，所以可能爱马铃薯饼，马铃薯饼可能较听有影，嘿。有哦，你讲有迄个台文菜单有无？我知，我敢若知影家己有迄个号做啥物台味伫遮对无？伊有做一个，就是
经理，嘿，啊，就是有一寡店头，就是有台文菜单，啊，甲经理的就变做一个台味伫遮的即个敢算系列，我嘛无确定，嘿，啊，毋过我知影有，包括迄个做出名迄个林聪明诶，迄个鱼头伊嘛有嘛，对无？嘿，伫台南那像嘛有，然后我记得进前某一届海信的时阵，有甲大家分享着有一个类似的，嘛是类似概念的，我爱找一个咧。我等下找互大家。伊嘛是一个网站，啊嘛是共款，就是大家若是有知影有倒一间店，因有台文菜单的，因毋是讲一定要有台文菜单，就是因若是会使用台湾话点菜，还是用台湾话，就是算是台语优先的，拢会使。嘿，等下我找一下迄个网站，当然哦，当然哦。啊有啊有啊有啊，伫遮答互大家。我有咧想讲，我后礼拜想要开这呢。来，先答互大家看。啊，我播出版顺利好有出。着马铃薯饼安尼较听有对无？贝壳日文的话音，对啊。我一条一条来，歹势。进前去熟悉店单，特别甲头家吩咐。要2份乌暗笋参番马，佮有气势的两饼，替我沾较赤咧。我嘛是，就是因为我嘛是会调工，就是我若知影迄间店会当讲台语听，我就尽量拢用台湾话甲伊点菜，对。所以久啊，人真正会熟悉会知影，有影。你讲马铃薯，我拢讲马铃薯，我对我阿嬷讲诶，我原底嘛拢讲马铃薯。是一直到有一天，我知影阮阿嬷拢讲不，种顶来，就是我原底嘛拢讲马铃薯，因为我原底就是家己学着，拢是学着马铃薯。毋过有一天我知影，有一天我知影阮阿嬷拢讲马铃薯了后，我就调工改过来，改做甲我阿嬷讲诶共款安尼，有一个奇妙诶迄个坚持吼。bacon 嘿，我会使，我著可能较规气，我直接讲 bacon 嘿，因为即摆逐个英语拢足好诶，所以我若频段佮甲音译，我著直接 bacon， 逐个应该嘛，可能嘛听有啦，我是安尼感觉。嘿，有一间爱讲台语诶红茶店，安尼袂歹，我有趣味，做想要来交关者来看觅。有机会请小介者，我毋捌听过，我毋知影有迄种。马铃薯饼、鸡肉地是讲迄个吼 nuggets， 就是鸡肉钱。这应该拢听有，这可能听着就知影意思。哈？你讲厝饼，鸟厝的厝饼。因会做，我感觉咧服务遮好，因真正去掠一只鸟出来甲你做是无？等你去倒来分享，好，请你去，请你一定爱倒来，一定爱分享者，我做好现的。头仔讲到倒位？讲到即个网站啦，讲到我带即个网站，大家使点入去看觅。我做想要后礼拜啦，我后礼拜应该有安排。一工带大家做伙来看一下即个网站，做啥甲大家介绍者，我做算趣味，就是大家若是伫生活中啊，你家己有发现着有倒一间店会使，就算是台语优先的店就对，恁就会使甲迄个资讯搭去个网站甲大家介绍，大家就知，互大家参考。马铃薯嘛会使，我知影拢有人讲马铃薯安尼。看觅要留倒一张，好，安尼好，敢有人贩卖？要讲做贩卖，安尼哦，恁兜一寡亲戚拢安尼讲，我毋知，阮兜我敢若听过贩卖，我毋捌听过贩卖，毋过。
听起来应该是听有，所以若真正有人安尼讲，我感觉算合理嘿，合理。敢若知影伫国华街，哦，好，有机会来，有机会，若有机会去台南才看觅，敢会去国华街去看迄间，敢若咱讲爱讲台语的红茶店安尼是无？嘿，鸡肉茶，嘿，鸡块鸡肉茶，哇！我会记得进前嘛捌看过有人，伊就是有咧拍迄个 vlog，就是用影片记录家己生活呢啊。迄个人或者阿旋，伊嘛算小可有名啊。伊就是伊就是有去迄个麦当劳，去阿乐，就是用台湾话点菜啊，真正有成功，嘿。印象足深诶，嘿，袂歹。而且迄店员嘛少年诶，啊嘛是点会着，点会着，袂歹。四界拢是国华街，什么意思？敢有影？我出毋对牌，靠腰。对啊，我遮哪像无呢？我足罕得看着国华街，可能逐个所在无共啦，可能逐个县市无啥共，这我都毋知咯。四角酥就是方块酥是无？安尼甲店家讲，哦，这我毋知。毋过足久无食啊，嘿。讲四角酥应该拢听有啦，迄有影四角无毋对。这啥物？即间呢？哦，即间，六合日，哇！伊迄个网链仔的迄个名嘛是网链仔的名嘛是用迄个呢，嘛是用罗马字去写的，嘛是用正确罗马字写的，袂歹呢。安尼有影互人想要有机会去甲交关者。好，我一定要找一下机会。我感觉这有时啊，迄个物件台湾话要安怎讲，真正爱逐个斗激头壳啦，爱上好势当想着一个，你一讲出来，人随着听有，就算伊从来毋捌听过台湾话安怎讲，就听话。咱就是真正爱想办法去找着即种诶，才袂去互嫌。无有时啊，你硬要讲台语，人就会嫌讲啊，即事就毋捌听过人安尼讲哦。啊，这时阵的人嘛袂爽啊，你听了嘛足艰苦，所以有影真正需要逐个做伙安尼讨论啊。啊，对，小少激误人，激误人，敢毋即个意思？看者，像迄个头壳动了无介紧。若像嘛对吼，就是有时较笑亏啦，啊有时较正经，就来小来斗激者哦。啊，想看觅有啥物，有啥物好用诶，啊好笑诶嘛袂歹，嘿啊语言就是因为照伊来讲一个语言，爱啉一下咖啡，毋是。因为照伊来讲一个语言，伊需要一个发展诶过程嘛。啊，毋过即摆我会晓讲愿意讲诶人较少，所以咱讲诶人爱较拼诶，爱加讲寡哦，加讲寡甲补转来，咱才会当互伊有得到伊原底应该需要诶迄个讨论诶过程，对无？哇，咱这讲台语诶人嘛是足忝诶，定有即种感觉，平拢是人。啊，要讲台湾话诶人，还是硬要讲本土语言诶人，是安怎就较艰苦咧。哦，加说，其实伫台北讲台湾话嘛会使沟通。头家迄头家加减会晓讲台北哦。对啊，足侪人拢会讲啥物台北人诶。我变调变甲我原底腔口无共，足侪人拢会讲啥物台北人较袂晓讲台湾话，啊毋过我感觉其实地区诶迄个
要素那像毋是上影响上大诶呢，就是就是台中台南嘛是足侪袂晓讲台湾话少年人啊，甲迄无关系，嘿。哦，这水，人若是讲无听过，你就讲袂要紧，你即摆听过，有影，其实安尼讲嘛对，安尼讲嘛对，而且就是伊若是讲无听过安尼讲，会使讲你嘛听有啊，对，所以有影啦，即摆听过啊，即摆知啊，后摆会用啊，嘛对。了，卖出牌。哦，好，我即摆去台北，有一个阿伯看着咧讲台语，请继续。我知影有诶阿伯哦，因为有诶较少年诶，我讲诶少年，就比如讲伊是囡仔人，因为听讲即摆足严重咧，听讲即摆足严重是有足侪囡仔人，就是伊。自出世了后，从来捌听过台湾话，所以伊都毋知迄是啥物话，爱听着叫是迄是外国话，着互人足伤心诶安尼，这哪像捌听过足侪人拢讲有即种情形啦，毋过，互我印象足深诶是，进前有一摆我伫路顶，就是拄着一个阿伯甲我问路，伊看着我一开喙头一句就讲台语，我就讲袂歹，因为即摆足侪人看着可能较少年诶，就直接就自动就切做华语开始讲啊，所以我感觉，有人拄着我头一句就直接讲台语，真是。互我足爽诶代志，都互我足爽诶，我毋知影要安怎讲，对啊，哎呀，你就是住台北啊？哦，原来安尼。台北，因为我感觉其实，各所在互我感觉差不多，就是拢袂主动讲台语。我伫网络顶悬啊，接看着人讲啥物，你若去中部南部，讲啥物你去台南，迄个人看着你拢会讲台语，你若袂晓讲就无法度。毋过我感觉袂呢，我感觉其实人看到你可能较少年，伊就是自动甲你讲华语，即摆逐个华语拢做好诶啦，所以我感觉人咧讲啥物去台南一定爱会晓台语，即阵代志开始嘛无啊，应该嘛无即种代志啊。我之前去台南食迄个丹丹诶时阵啊，我都嘛是用台湾话讲点菜啊，嘛用台湾话点菜毋过伊迄个柜台迄少年足少年诶。台湾话嘛无啥会晓讲，伊要甲我讲免客气，因为我甲伊说多谢，伊要甲我讲免客气哦，伊就甲我讲无客气，就感觉小可伤心啦，就是因为逐个台湾话哪会变安尼，阿芳是35岁诶囡仔，好，恭喜你保持一个少年诶心，袂歹。亲像酷草啊，点物件配过仔年，头家若听无，嘛会替伊打好话。你只是想想袂起尔，袂歹，安尼嘛袂歹。互人迄个啦，互人要安怎讲，就是咱要沟通嘛是莫互人艰苦，莫互人无欢喜嘛是真重要。无咱这沟通无法度继续落去，恁兜拢讲台湾话，是，因为我无即个环境，阮兜无即个环境，我其实算做欣赏诶，做欣赏就是因为我知影因为有诶朋友就是厝内人规口做拢讲台湾话，我其
其实做想要伫迄种环境生活的，毋过怎啊无法度，要爱家己去做，北京话霸权，系啊，这已经毋是一工两工的代志，已经足久啊，嘿。所以毋知有人讲啥物，所以毋知有人讲迄个咱平常时想要用台湾话生活，吼，伫即个世间要讲台语，本身就是一种社会运动，有影，有影。就算你无想要特别强调，你无想要特别安尼甲别人讲，其实事实就是安尼啊，事实就是安尼，你就是咧抵抗即个霸权，嘿。大家加油！毋知要讲啥，大家加油！嘿。哦，无客气，原来是即个意思哦。所以伊可能敢若是想要甲我提醒讲，单单无卖鸡卵糕吼，或者无客气啊。原来是安尼，原来是我讲误会啊。巧呢。迄阵我就足伤心的啦。迄阵就是，都接诶有人讲啥物啊？就迄阵我开始咧接触到台语台文诶代志诶时阵啊，我就有时啊，就朋友问我讲，你啥对这遮关心啊？我就讲，我就甲分享讲啊，台湾话真紧就无人会晓讲啊，可能就即个语言就无啊，啊有诶人就无咧信道，伊就讲啥物，他有可能啊，你去台南，就逐个拢会晓讲啊，啊，落尾我就甲因讲即个故事。嘛无安怎，就是我真就甲讲，你甲我骗，就真正啥个人都袂晓讲咩？无点心的服务，单单敢无点心，爱看你讲的是咸啊甜的，伊迄个，毋过我会记得伊足济咸的点心有啦，咸的点心有。啊，煞想想袂起来，毋过我会记得有几项啊足好食诶，哦，足久无食呢，足久无去台南啊，有机会一定要去食者。富少也去倒位拢是先讲台语，毋管买啥，单事实拄到你认为较袂晓，就会先研究菜单看觅，想一下较通俗诶，水。这无简单啊！这迄个意志爱做坚定，这意志爱做坚定才做会到。像讲实在，我意志就无遐坚定，有时我有时要是会小可紧张吼，就是对啊，意志无遐坚定啦。毋过通常我就是尽量调工去食我较熟诶，较知影会当用台湾话，我调工去甲支持，较济是安尼，对。毋过我讲安尼其实较对，像酷少安尼其实较对，因为讲较白，讲实在有影是社会运动，咱爱抵抗即个霸权，你嘛是爱互迄个开店诶人知影讲有即个需求。咱台湾人是有人是需要讲台语的，嘛无一定讲需要，就是台湾人是有想要讲台语的，所以你可能你的员工会晓讲安尼，这我讲较对，做想要食丹丹吼，我做想要食的，足久无食，有机会才来台南啦，有机会一定爱来台南。台南市主要使用台语的人敢50%，我感觉迄数字嘛无一定足正确，可能较少哦，可能搁较少哦。因为我感觉迄种调查，有时啊，你迄个调查，你可能问讲你平常时你出来敢有主要是使用台语安尼？有时啊，有时啊，有个人讲的台语，伊可能有透南足侪华语，我讲的透南足侪就可能有一半安尼。你若是看迄8点档的台语啊。有诶是安尼，有诶就是伊一句话内底可能有50%诶名词拢变华语啊。伊诶迄个文法可能嘛互华语牵去，所以伊其实可能袂当完全讲是台语。即种诶，你若问伊平常时主要用诶
语言敢有台语，伊嘛是会讲有，嘿，啊，毋过这甲咱所想的真正主要咧使用台语佫无共，上无我家己是安尼感觉，嘿，互大家罔参考，对啊，所以敢真正有50%，敢真正有遮济，我想讲也无一定，而且即马，哎，即马，阮即end的是毋免讲啦，阮即end的会讲台语的真正足少数，啊，毋过比我顶一end的，因即马迄个，因即马华语嘛讲甲涩涩叫啊，嘿，啊，因的生活当中，因甲因共一end的嘛无一定有咧讲台湾话啊啦，所以有时仔真正是安尼，所以就对心肝啊，对心肝啊，系啊，就是讲去高雄遮，去高雄遮哪里丹丹哦，丹丹是毋是敢若台南甲高雄有嘉义敢有？我煞袂记，无啥咧去嘉义，嘿，丹丹好食呢。等下我要无迄落呢 ，AP 要无啊？哇，无摕着，总想要爱。好啦，即2张拍了的 AP 就开了安尼，啊，伊就水啉了啊。我想一直拍骹手，上一讲我会歹话啊，上一甲我骂，请自首，多谢。那我先甲这关掉，毋知敢要爱转票呢？佫会使转啥？想无？想无啊？无出头无遐济，煞想无。我知，我咖啡佫有一罐，问大家我敢爱啉第2罐。第2罐，我选字煞无走出啊，有啊。袂付出牌啊！付水。家己有火锅肉饭。你是雕工拢甲人腔口无共啊？雕工拢爱甲家己人腔口无共，你雕工安尼去共点看觅，火锅肉饭，你去点看头家敢听有？应该听有啦，应该是听有才对。啊，毋过你嘛是，哎哟，嘛是做雕工的呢。啉哦，心中爱来练者，哎哟，有巧哦。足侪人劝我买呢。哎哟，你甲我顾身体。会晓讲的，会晓讲的囡仔愈来愈少，对啊。你免讲会晓讲，会晓听就袂歹，对无？会晓听就拍扑啊，听有就拍扑啊，网络顶面认为恁2位熟悉的名人，敢是名人？应该是名人。爆米芳的阿华西，佮有宜兰人我煞毋知影伊的名安怎读，毋过我对即个名有印象。嘿，拢是厉害人，若拄着袂晓台语，拢会改用客语，佮会用英语。对。阿华西就安尼啊，伊就是或者虽然讲伊的三声刀对，伊的三声刀就是即3个嘛，伊的三声刀原底就是台语、英语、客语无毋对。单单上北平伫麻豆尔，安尼就台南尔，安尼就无超过台南嘿。原来如鸟，我若无记毋对，单单是爱迄个亲情才会当开分店对无？所以你若甲因若毋是亲情，你就袂使，你就袂当开，所以伊迄个限制较济。我若无记毋对，应该是安尼。我之前听着那像是安尼。我无遐够，我敢若台语了，我就敢若剩英语啊。客语我无法度讲规句诶，我敢若讲。一字2字安尼都无啊，我客话我无法度。
无遐高啦。毋过人真有读册，迄着频段读册，你无法度。长来了，即句我知，即句我会晓，就是我之前学校学的时候，老师讲是再会艺术，嘿。我想看觅，我个会晓啥？哇，客话袂记了了。按做敢是按做嘛？按做就是熬早嘛。讲有啥？讲有啥？讲有啥？阿姐欢迎你来，欢迎欢迎。我这 AP 你要开了，想看觅哦。对呢，佮拍一个，佮拍一张图，拍了就无法度啊。嘿，客话找中华客人烧麦通学啊。我无咧甲人烧麦啦，我较用袂着。嘿，我频段甲人烧麦，我足麻烦的。虽然烧麦有烧麦的趣味，毋过我频段，进前较想要甲人烧战，毋过这样无法度说服的人，就准拄好啊。频段甲伊玩啊，有诶嘛听无。对啊，我想讲觅，我个用啥物客话？个有迄个，大家用客话说写较会晓讲，就是按字说。毋过有一句号做袂记，神梦对吧？有一句是神梦，我感觉迄句嘛，毋知呢。我感觉伊，我毋知影我是安怎较介意神梦，毋知影是安怎。可能伤侪人讲按字说，听了会神。我想要有一个变化，感觉较酷，感觉较酷淡薄，拢叫朋友去乖单单的头家查某囝，安尼开啥物意思？会当安尼哦？安尼开店你就会使去斗相共。你是斗相共想要创啥？你是想要偷食两喙，偷食两粒肉夹呢？汤毋顺是啥物？汤毋顺是听无还是啥物？敢是听无意思？对无？哦，汤毋顺。敢是？我真正袂记了。食饭食饭我知。打狗甲台南食有单，嘿。对，我嘛会记你是安尼。我嘛会记你，就是干那遮的所在尔。是吼。我客话还是加减啦，加减听有啦，就一滴滴啊尔。嘿，已经袂歹啊。哦，足路诶，我奇怪，即摆都已经正月初六，我遮网仔阁一直迄落。顶摆嘛有甲逐个讲，就是我毋知影是安怎房间网仔足济拍拢拍袂了。进前嘛有检查，毋过真正无看着倒位有积水，我真正毋知影要安怎。错是啥物？错就是迄个嘛，对毋对？家己无单单，因为佫较北满豆佫较北就无，所以家己无安尼。了解。哎哟，安尼嘛范围嘛介细呢。等下无掠着网仔，可恶。足久无食最近想要食的物件有够济 ，Costco 的热狗，阁有丹，阁有进前开始咧算聊天顶，都一直做想要食的挂包，到即摆还无食着，挂包。阁有啥？我会记得阁有一项，我即摆煞想无。想无想好，安尼才袂食遐切才袂遐大块。水空爱用台啊，安尼较袂有网虫飞入来。
啥物啦？放啊水甲啉落，啊，都毋知影水伫倒位要安啉。哦，水坑哦，有呢，阮兜水坑拢有台仔呢。可能迄台仔可能反射伊诶迄个台北较大目，可能爱换看敢有较细目诶。反射啦，反射是安尼，反射是安尼。再来研究者，嘿，哇，真正算到有忝呢，无想到遮忝，夭寿。啊，毋过歹免，100AP 要开了啊，咱小等会使话停吼，会使休困啊。大家应该拢有食饭吼，应该无人到即摆还袂食饭诶吼。无就变做我逐个苦毒，无放逐个去食饭安尼敢对？爱转过来，哎哟，5个人内底有3个人支持我爱开第2罐来啉，哎哟。好，小等来开，小等放送了，我家己来啉吼。安怎做代志呢？爱较爱总算爱来拍拼，嘿，算了啊耶，对吧？对吧？你个用一张水稻做的台仔网包起来，哦，好，我。灶骹有，我才来灶骹找迄个网，看包起来敢有较好。啊，这无食暗顿，毋过敢是小等爱先困，困了才上班。安尼敢有机会？食者？哎哟，抽奖券呢！来看，敢迄个怪物牌啊？敢有够迄个？我算一下啊，5个，我欠5个，所以15只 M3 的，1、2、3、4、5、6、7、8、9，无够，好，无够，好，安尼无法度。哎呀，这果然是一个很浓的游戏啊，我就知。毋过忝啊，哦，药水嘛啉了啊，今日通收工啊。哦，剩这高级的后摆才用。已经困一轮，即摆是已经起床安尼。原来是安尼。拄则一杯熟冷冷，我足久无食啊。虽然我无讲足爱食的，我较爱食鸡卵糕迄类的。我对熟冷冷无讲足迄个，无讲特别爱食啦，嘿。对啊，忝啊！好，多谢大家今日捧场哦。搁有一阵仔无像今仔日安尼讲足济话啊，嘛是讲了有够开，嘛袂歹，嘛有爽，嘿。Pro 啥物 Pro 野球啊？我啥物 Pro 野球？你支持我无咧看呢，我无咧看野球。你支持台港 Hawks， 因为地名用塔口，原来是安尼。我想看觅，若是有点头是用迄个正确台文的名，我嘛会特别想要去甲伊交关，可能是小可要共的概念，我会使理解，嘿，这一定爱的。今日辛苦袂啦，袂辛苦啦，就是来算啊，顺往开讲安尼，嘿。咱拜四大着听再3件，拜四，对拜四对无？我台机设已经有开啊，家己煞袂记。对，拜四，对，拜四无毋对，咱拜四才再会，拜四才来继续算咱聊天顶吼，无毋对，好。咱今日就到遮吼，多谢大家。多谢大家今日来，安尼好，再会，暗再会要休困要食饭的请一定爱去，好，安尼后摆再会，拜拜。